台东县某一间二小机构伫民国109年发生性侵案，监察院是认定讲，县政府的社会处方纠正了后，拢无改善，搁激放放，致使伫民国111年又搁发生搁较严重的案件。监察院第3方通过针对台东县政府社会处长陈淑兰的弹劾案，认为伊危害儿少权益、损害机关的名声，而且情节重大，拢通过伊的弹劾，嘛甲伊移送顶届法院去审理。台东县一间二小安置机构伫109年发生性侵害事件，互监察院纠正无改善，搁互不当对待囡仔的工作人员继续服务，造成发生更较严重的强制对医生骹来手来的事件。这是国家背叛，并没有好好的去监督，或者是强力的介入这个机构的改善。所以又在发生性侵，而且是猥亵这么严重的一些案件。监委讲，这个二小机构伫109年发生假男童性侵害的事件，经过监察院的纠正了后，111年的4月，搁发生不当管教事件。9月，医生疑似防性方面的骹来手来，一直到112年3月，搁一摆发生强制骹来手来的案件，连续11件不当管教和性平事件。台东县社会处长陈淑兰无加强监督，搁伫接到教男事件通报案的第一时间，通知该机构所属的基金会涉嫌违反儿少权法的保密规定，红弹劾。另外，转入来医生大多数对花莲来，但是花莲县政府对安迪个案拢无在插，卫福部嘛无监督好，拢红纠正。当然，对监察委员的调查结果，我们是表示尊重。个案的反应上面呢，我们之后会来要求社工同仁服务的上面呢，一定要做详细的沟通。监委嘛指出讲，台东县长姚庆玲的爸爸是登记做A机构所属基金会的董事，是公职人员的关系人。陈淑兰阁帮助县府和基金会签机构安置辅导契约书，有违反公职人员利益冲突回避法的嫌疑。陈处长他有没有这个因为知悉饶县长的父亲担任董事，所以有特意就第一时间去接触，没有实质的直接证据，我们也不去做过度的推论。法源依据儿少权法来讲，他第一时间这个动作的确是有泄密的问题。以不成比例的原则，大动作的召开记者会来请问他他是在做谁的打手？姚庆玲讲，因老爸当初是成立机构的初心是要做好代志，因为监察院是甲代志无限摊甲真侪部分。另外，监委老社会处长陈淑兰、姚庆玲并无回应，高新闻做了，陈淑兰嘛无回应。记者综合报道。